在受孕时，携带 X 或 Y 染色体的精子与携带 X 染色体的卵子相结合，在这个过程中会形成被称为受精卵的单细胞，而细胞内染色体的组合决定了婴儿是男孩还是女孩。 X 染色体和 Y 染色体的组合会发育成男性，而两个 X 染色体组合就是女性，大约每5000组中会有一例，碰巧拥有不同的染色体组合，他们有时被称为双性人。双性人的出现证明了男和女这样二元对立的性别也可以出现在同一个谱系上。为了研究起来简单些，我们只比较典型的男性和女性之间的区别。在出生时，孩子的男女性别就已确定，男孩往往比女孩体型稍大一点，体重也比女孩重一点，甚至他们的头通常也大一点。短短的几周内，文化准则便开始强化传统的性别定位了，这使得科学家很难界定哪些行为差异是生物学上的，哪些又是社会所构建的。在童年时期，男孩表现得往往更活跃，对事物和探索都有着非常大的兴趣，对三维空间也开始有了更好的理解。女孩则表现得不是那么活跃，她们对他人更感兴趣，并似乎更能理解别人，而且女孩学习新语言的速度也更快。仅仅16个月大的时候，女孩的平均词汇量就达到了95个单词，比男孩的三倍还要多。在青春期，孩童成长为青少年，他们各自身体上的变化让男孩和女孩之间的差异变得更加明显。大约在8到13岁左右，女孩开始长高，体型发生变化，毛发也在新的部位开始生长。这种情况会持续到他们青春期的中期至晚期，青春期也伴随着月经的到来而开始。理论上来说，他们现在可以怀孕、分娩和喂养自己的孩子了。他们体内的雌激素水平升高，社交能力更强，往往表现出更多的同理心。虽然体力上表现得不如男性，但他们忍受疼痛的能力更强，甚至在超耐力跑步中的表现可以与男性媲美。男孩进入青春期要稍晚一些，在14岁左右达到发育高峰期，他们的肌肉量开始增加，体毛开始出现，喉结也变得更大，使他们的声音变得更低沉。这可能会吓到一些人，也可能会吸引到另一些人。男孩身体内的睾丸激素水平更高，攻击性也更强。青春期的他们体型更大，速度更快，力量也更强，他们进监狱的可能性也增加了10倍。在这一时期，一些青少年会认为自己的性别与出生时的生理性别有所不同。大约有3%到10%的青少年在育龄期对同性产生兴趣。育龄期大概持续到35岁左右，在此期间，男性和女性在生孩子这方面都表现得很好，但他们面临着两个截然不同的风险。从技术上讲，男性可以在几分钟内就造出一个孩子，相反，女性则必须投入数月的时间来怀孕和分娩，这对他们的身体和心理都有着巨大的影响。一旦双方关系破裂，这会让女性面临很大的风险。当然，他们也有一个优势，这便是一旦新生儿降临，母亲可以确定这个婴儿是属于自己的。然而，关爱孩子的父亲则有发现孩子不是亲生的可能。基于不同的文化环境，大概有1%到10%的人在不知情的情况下抚养了另一个男人的孩子。所以说，孩子肯定是妈妈的，但或许不一定是爸爸的。据说，女人对成为母亲后经济失助的焦虑和男人对被戴绿帽的恐惧，会导致其对出轨产生不同的顾虑。因此，有一种理论认为，
男性往往更担心肉体不忠，因为他们想确保没有为他人养娃。而当女性遭遇到感情上的不忠时，他们通常会表现得更加容易妒忌，他们担心宝贵的家庭资源被别人夺走。在中年时期，男人和女人都开始失去生育能力。如果根据年龄来看待生育能力，我们会发现女性的生育能力从30岁出头便开始下降，到40岁时自然怀孕的机会就非常渺茫了。50多岁左右，她们就会进入更年期，并且月经也停止了。而男性保持生育能力的时间要长得多，但从35岁开始产生有缺陷精子的几率也逐年呈指数增长。当他们步入晚年时期，女性的寿命更长一些，男性的死亡年龄比女性早6年，通常是因为心力衰竭。也许是因为他们不太关心自己的身体，过着不那么健康的生活。你是怎么想的呢？性别差异如何影响我们的社会？社会又如何影响性别差异呢？我们是否应该制定法律法规来有意地减少这种差异呢？在下面分享你的想法和评论吧。如果您觉得本期视频对您有帮助，请观看我们其他的视频并订阅我们的频道。如果您想支持我们的工作，请登录 patreon.com/spross 加入我们。想要了解更多信息和获取更多内容，请访问 sprosscourse.com。